谈就医之事，究养生之物，解疾病之惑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老安谈健康，我是您的老朋友老安。今天呢，咱们来谈一谈咳嗽。有声无痰是咳，无声有痰是嗽。咳嗽对于咱们中老年朋友来说呢，不能掉以轻心。所以今天呢，老安就来跟大家掰扯掰扯那些一吃就容易生痰咳嗽的食物，希望呢大家以后多留个心眼儿。第一个就是寒凉性的食物，比如冰激凌、冷饮、西瓜、梨等等。这些冰凉的食物呢一进肚子里，就像是给我们体内的阳气泼了一盆冷水，阳气不足，自然就容易生痰。特别是那些呢平常就手脚冰凉、容易拉肚子的朋友，这类的食物呢最好是敬而远之。第二呢就是甜食，糖分高的食品，像蛋糕、巧克力、糖果、饮料，它们在中医看来呢都是助湿生痰的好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甜味入脾，脾虚的人吃了太多的甜食，就会加重脾胃的负担，脾虚湿盛，痰也就跟着来了。所以呢，管住嘴，少吃点甜食，对我们的健康呢大有裨益。最后一个呢，也是最容易被忽视的，那就是油腻重口味的食物。炸鸡、烧烤、火锅这些虽然好吃，但是它们往往油脂过多，容易助湿生热，导致体内湿热内蕴，痰湿随之而来。特别是晚上，本来人体的消化功能就减弱了，这个时候再来上一顿大鱼大肉，那不就是给自己找麻烦吗？说了这么多，可能有的朋友心里犯嘀咕了，老安那咱们还能吃点啥呢？别急，老安当然不会让大家饿着肚子。其实咱们身边就有不少能够帮助我们化痰止咳的好食材，比如说白萝卜、冬瓜薏仁米，这些都是清热利湿的好东西。适量的食用可以帮助我们调节体内的湿气，减轻痰湿的症状。最后老安还得叮嘱您几句，饮食调理虽然重要，但也不能完全依赖食物来解决所有的问题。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，比如早睡早起、适当运动、心情舒畅，同样不可或缺。如果真的感觉身体不舒服，尤其是痰多咳嗽的情况持续不减，还是建议您尽早的去医院检查听医生的专业建议，配合治疗。